咱知影咱德山堡后边啊用，咱德山堡边啊用，啊，其实吼，三宝是何用呢？这个当初嘛拢有讲啦，但是真正，咱拢是讲个这种重要，啊，要教咱一个方法。 啊，真正要用的问题的，你真正会当体会讲三宝要咱用会较好势，啊，所以呢，因为剩几分钟吼，啊好势，甲咱讲一个比较，hello， 会当听这讲话未啊？我讲一个敢好，吼，哟，爱势啊，因为后人咧有你讲，我讲了好无啦，啊所以讲你若听我讲，但甲我气氛做较悬啦啊。 咱讲好，啊，所以三宝呢，咱要怎用呢？药师有你互你知，药师啊，伊有针对咱这个三宝，咱这个三宝毋是咱道中的身份较大尔，迄药师有你互伊讲，咱的当然身份感讲，咱爱常守全，啊，就守咱上安尼嘛，咱会当做指点啊，是不是安尼啦？ 我即摆讲，药师里面我有讲一个，就是讲，你书里面吼，咱书里面就是爱灌丹田，所以你即摆甲试看嘛，你若是你去吼书里面，书里来包括讲起来，想要灌丹田，咱常练这个方法。咱一般呼吸拢吸到肺部尔，敢对？啊，你的下骹拢无气。 总毋是干那药师有你所讲哦，咱的这种老师嘛会讲的，术语爱灌丹田，啊，你要常练习，啊，当然你术语你要看呢，像我咧有无？那术语我都会用起来，啊，你在想象从前关进去嘛，啊，很轻柔的，啊，但是你要呼出去就爱安怎你敢知？ 术语来是灌丹田嘛，但是呢，呼的时候，就是讲你一呼就是爱手旋关啊，啊，一呼手旋关，术语你把口拱起来，啊，怎么来呢？你呼出去的时候，你要从旋关出去，啊，这个你要常练习，啊，你坐嘛会当，起来嘛会当，意思灌丹田啊，啊，你的体态冲出全身啊。 啊无你吸气要到肺部尔，这样对，咱较起码用肺部去呼吸嘛。所以你的气味你的身躯哦。我说咱食菜，我感觉起来，我调太太菜市啊，去卖素食的吼。大家无食菜，大家看人做健康的，啊，这食菜身体看起来无改观，毋知是上袂用还是安怎哈？所以咱身体要顾啊。所以意思来啊，灌丹田。 啊，一呼呢，你手旋关，啊，你这个你爱常练习，啊，你若是人讲生意无你要做，你爱吃菜用你得做习惯，啊，做习惯啦，啊，因为这个咱讲话讲到这个你这个1点嘛，啊，用咱中心安排这个课呢，为了要咱快乐啦，要咱有精神哈，所以呢，下面呢要来安排这个啥呢？动作，咱的神谱，咱的中心神谱呢要来给咱表演，啊，另外呢，这个神韵合唱团啊要来给咱演唱，啊，所以讲呢，为了咱讲真啊，希望个上盖重要就是要咱快乐点啦，哈，好，这个快乐啦，啊，要咱乐啊，慈悲嘛，啊。 吃个鸡，这足简单啦。你想要嘛？你要嘛？我即摆安尼有无？你要是我讲啦，你要这情况嘛啦。
就是爱气的搬出来嘛，对哦，拍下拍下。咱第几点考？所以咱神父呢，要不神父和尚来要表演。若袂记话，咱紧坐哦，咱大家保持上心吼，对哦。咱下面呢，来邀请咱神演国乐团啊，拍摄更正一下哈，比神韵合唱团，神演国乐团，叫咱神中心神父啦哈。咱下面呢，要来邀请咱有点传师来甲咱指挥啦哈。大众请起立。请点的是指挥前道鞠躬，坤道鞠躬，点传师好，点传师好，请坐下。各位点的师，各位助理，各位领导，各位家长，各位团组人才，大家午安。非常的欢喜，再次呢同各位呢兄弟姊妹大家伫遮救济面共同的结合。即节呢就是咱的国乐加神鼓因为即节课呢。若讲师讲到1点到2点的讲师都无啥人加拍客，听我遮讲，因为较讲恁就咧困，袂爱困的也是袂爱困，咱若会爱困的讲你会困我的，所以讲即节课无法度，毋只就请神父加合唱，嘛甲迄个国乐加合唱团即即3样来小可甲咱。进入体规啊，因为即个时段咱人上疲劳，上爱困，都像咱修行共款。修到即阵呢，困到足身心，上尾早时安尼足身心，修到中昼就休息一久就马马虎虎就想不好就干那要困安尼尔咱啥意思就是呢，无像较早遐尔咱热性修到尾啊，全变老油条。咱人拢安尼啦修到尾啊，全变老油条所以讲咱学道如初，生活就有意。咱若学道，打上本头，迄个志向呢，大家保证拢会成佛。毋过修一个到尾呢，咱的心境有当时捌伤济若无好度失去有当时咱的信心咱煞看要分大去度，有当时兄弟姊妹呢咱的心智讲兄弟姊妹了拖就到来讲人歹多啦，安尼就对。所以讲就有当时真个人实在讲也无好度，也嘛歹讲话啦。一句话讲嘛惊讲毋对啦。因为要大兄弟姊妹，是要开班，一句话讲毋对，伊毋甲你讲毋来啊啦。实在有当时讲的无心啦，听会有意啦。像即款一个前面的总裁我迄阵看着电视啦讲一个讲近来少年人交开钱，嘛是话是说啊。实在近来少年人若要甲讲毋听，人伊讲嘛无毋对啊。话趁了20K，手机掠 iPhone 的28000几啊。伊趁1个月无够买一个 iPhone 的，安尼伊嘛是掠落呢，要咧掠行情的啦，安尼啦。毋是交开钱，若要甲讲毋是交开钱安尼佫袂使呢，袂当紧呢到尾伊才道歉啦较有道歉，即摆一个道歉了后，人讲无简单，身为一个总裁讲毋对话安尼佫道歉，困下落无简单的总裁，安尼就对啦所以福建的少年人真正袂放心的，袂放心。伊迄是话是说，嘛目的嘛是爱咱较强，无伊咧做生意，逐款你要安怎甲我买，哪甲我买，我哪趁钱啊，变成安尼啊。所以真正讲话有当时爱小
受即个少年郎毋知咧爱好啥物的，我毋知影啦吼。所以我含要栽培遮少年的吼，有当时啊吼，想鼓舞句啊，有当时啊无欢喜呢，无欢喜就毋出来安尼吼。所以我有当时啊需要头一下安尼啦吼。毋过咱也有迄个耐心啦，甲伊鼓励，甲伊牵教啦吼。即段呢虽然是爱困，毋过咱有邀请咱的中兴的神父吼，哇，这吼黄老师教的吼，这无简单，专线头尾10个老师吼，其中的一位。会当来中兴教吼，遮中兴的，遮个就亲吼，大家无教吼，非常的好，非常的好，所以讲下时呢，即件呢，就咱请以热烈掌声来请咱的中兴的神父来甲咱表演，来以热烈掌声。咱表演的迄个是迄个初级啊，初